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连任后，台当局人事布局会如何调整，引发外界关注。有传言蔡英文办公室秘书长陈菊将离任，对此陈菊表示他不会辞职。而已确定留任的台行政管理机构负责人苏贞昌则一再重申，未来人事任免不涉及民进党内派系斗争的问题。我如果能够南北奔波，应该表示我的健康还不错。近日，针对民进党当局的人事调整，外界传言甚嚣尘上。有消息称，蔡英文办公室秘书长陈菊因为健康问题要离职休养。对此，陈菊十八号出面澄清，称传言不实。但随即他又把球扔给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，表示如果自己对团队没帮助，他愿意离开。如果我没有功能，我对台湾没有帮助，我一定会进退自如，身影漂亮。陈菊话中有话，表示最终会尊重蔡英文的决定。相比陈菊，台行政管理机构负责人苏贞昌就显得胜券在握了，因为在蔡英文连任后已确定将他留任。最重要的是要怎么样子才是适才适所，这个时候不会有派系的考量。选前蔡英文被批受新潮流控制，不过选后外传的人事调整，重要岗位却少了新潮流派系，这是否又是民进党内的派系争斗，引发外界关注。